这个鬼子大佐和别的鬼子军官不太一样，别的鬼子军官坐骑都是东洋大马，而这个鬼子大佐的坐骑却是一头猪。齐竹军带领他的手下进村寻宝，鬼子饿了就要抓村民为他们做饭，村民们也是热情好客，赶紧烧火为他们做面条，不料却把面条拿到了猪圈去喂猪，把猪屎盛进了鬼子的碗里。鬼子又在大狗子的催促下吃得津津有味，吃得噎了就喝2口旁边的圣水。鬼子怎么也想不到，圣水竟然是经过小朋友的浇灌而成。得知真相后的齐竹军气急败坏，拿着40米的西瓜刀就要向村民家里冲去，不料姜还是老的辣。2位老婆婆看到鬼子大佐要冲上来，不慌不忙发动技能撒豆成兵，把不要钱的黄豆倒在路上，齐竹军直接摔了个狗吃屎，在坡上一直往下滑。齐竹军为了能停下来，于是岔开双腿，咔嚓一下蛋黄都碎了。大狗子看齐竹太君滑滑梯很好玩的样子，也要体验一下。下一秒齐竹军跪拜，骑上坐骑的齐竹军有勇神威，带领手下就要再次向村民发动攻击。大狗子为了将功补错，急中生智找到一个西瓜，齐竹军用天皇赐予的40米西瓜刀往西瓜上一砍，结果假刀断裂，西瓜里竟然装了一个土雷。谁成想齐竹军的命还挺大，一个炸弹都没能把他送上西天。捡回一条命的齐竹军非但没有悔改之心，反而参与到了更大的一场阴谋当中。就在几天前，一位老教授临死前给了郭达斯坦森一瓶82年可乐，并告诉了达哥鬼子想要偷运国宝。还没等达哥询问，教授就因受伤过重牺牲了。达哥不爱喝洋汽水，就给了孙女玩。达哥则赶忙到部队找队长说明了情况，才得知教授是八路军战士小美的父亲。小鬼子表面上以运送伤兵的名义离开中国，实则是偷运我们的国宝，而鬼子偷运国宝的清单就藏在可乐的瓶盖里。得知情报在瓶盖上，达哥和小美赶到城里寻找瓶盖，不料二狗子突然出现，要抓走达哥。原来齐竹军临走之前要办宴会，抓达哥去当大厨。为了不让达哥逃走，二狗子把达哥的孙女妞妞当作人质一起带走。小美看到达哥被带走，急忙撤离。为了解救达哥，小美找到了会日语的高材生大美，两人一拍即合，组成双美组合，假扮东京记者，成功潜入到宴会当中。潜入宴会的小美正巧看到接受过八路军教育的八哥被齐竹军授予大勋章。八哥之前被八路军打得太惨，硬是打出了内伤，而他现在的愿望就是听说有船可以回家，八哥就要偷偷上船，不料被眼下的独木军发现。独木军向齐竹军打小报告，必须要严惩八哥。谁知齐竹军诡计多端，看中了八哥被八路军俘虏过的身份，不仅没有惩罚他，还给了他一块大大的勋章。记者还想要采访八哥，不料八哥脑子受了重伤，就只能想到家里的花姑娘。八哥张口就来，我的厉害！见记者耳背，于是八哥冲着相机大叫，我的厉害！众人看得一脸懵逼，为了缓解尴尬，齐竹军邀请众人干杯，服务员却递给八哥一个空杯子。你他妈要逗我玩呢？独木军就要给八哥倒酒，结果到了八哥满满一裤裆，把尿不湿都填满了。你他妈瞎吗？酒都倒不进去。回头一看，原来是真瞎。别人都是拿着82年拉菲一饮而尽，八哥却拿个空杯喝了个寂寞。厨房里的大哥被抓后心情很不好，做菜时也不忘问候二狗子，这可快把旁边的二狗子吓尿了。得知大哥要做肉汤，顿时火冒三丈，并要求达哥做蛋糕。郭达斯坦森怎么可能做洋玩意儿？灵机一动的达哥就要做新品鸡蛋糕。达哥这边刚做完，就觉得鸡蛋糕还需要再蒸一下，于是就准备拿到茅厕上再蒸一蒸。又担心茅厕蒸汽太大蒸过了，就把蛋糕放在地上。与此同时，八哥也来此清理裤裆。好巧不巧，二狗子来催大哥上蛋糕。八哥听到有人来了，就要出去，结果二狗子一脚踹开大门，正中八哥脑门，把八哥怼得连连后退，正好退到了蛋糕的正上方。在二狗子的叫好声中，八哥一屁股坐在鸡蛋糕上，给旁边如厕的大哥都看呆了。二狗子和八哥把2次加工的蛋糕端给了齐竹军。齐竹军看到蛋糕的2个大坑，立马就变成了猪肝脸。二狗子赶忙解释，这是今年爆款臭蛋糕，别看它看着丑，闻着臭，但吃着香，竟然赢得了众人的掌声。齐竹军也不好糊弄，立马意识到不对，让独木军寻找伤害蛋糕的凶手。一众鬼子就在楼道里脱光裤子，撅着大腚，让眼瞎的独木军检查。八哥大腚与众不同，很快就吸引了独木军的注意。原来是八哥干的好事，独木军命令手下把八哥拖到厨房。八哥到现在还想着回家，这可把独木军给气坏了。
上去就是一记升龙拳，把八哥直接 KO 过去了。解决完八哥的独木军，扭头就看见正在做饭的厨师们，总感觉哪里怪怪的，瞪着自己仅有的独眼仔细观察，奈何年老体衰的独木军抵挡不住烟火的熏烤，只能悻悻离开厨房。出来后，七柱军饿了，让手下去看看饭做好没，殊不知刚刚的几位厨师早已经跑路了。厨师为什么要跑呢？原来这些厨师是达哥和双美组合假扮的。在独木军和八哥决斗之前，双美组合来到厨房找到大哥，可大美却直接抢走了妞妞手里的瓶盖。小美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大美的手下拿枪指着。小美这才反应过来，大美竟然是国民党特务。机智的大哥先用语言让对方放松警惕，随后抄起菜刀就挟持大美。就在双方僵持不下时，爱凑热闹的二狗来了。为了不被鬼子发现，众人达成统一战线。大美的手下一记手刀把二狗子就放倒了，贴心的大哥害怕他躺在地上会中暑，直接把他送到了大冰柜里乘凉去了。安置好二狗子的众人准备一起跑路，谁成想还没出门就看到独木军带着一众手下拖着八哥向厨房而来，几人灵机一动，伪装成厨师，这才骗过独木军，众人顺利的撤退。猪脑过载的独木军来到厨房，没有看到厨师的身影，却听到冰箱里传出声音。独木军壮着胆子打开冰箱，结果看到二狗子变成了旺旺碎冰冰，直挺挺的从冰箱里掉出来，把小鬼子们看的都瞠目结舌。二狗子进行化冻后，立马就告诉了七柱军自己被冻成冰块的遭遇。七柱军听到二狗子的遭遇，害怕夜长梦多，就要提前跑路，命令伤员登船。二狗子得知消息后，还不忘告诉自己的好基友八哥。八哥被独木军打倒后就睡着了，爱国的小白鼠沿着八哥的裤腿钻进裤裆，二狗子来叫八哥起床。八哥一觉醒来就听说能回家，激动的哭了起来，赶忙整理自己的军容，却不知爱国的小白鼠已经沿着八哥的裤腿钻进了裤裆。当他发现不对劲时，却为时已晚，小白鼠已经和他的兄弟跳起了桑巴舞。八哥示意赶来的二狗子过来帮忙，通过一番手语表达，二狗子知道有东西在咬八哥的兄弟，立马表示要帮八哥解决问题，拿起旁边的扫把对着八哥兄弟就是一顿乱捅。这可把八哥整害怕了，他没想到二狗子对自己的兄弟竟然痛下杀手，打得八哥滋哇乱叫。别看八哥脑袋不太好使，遇到危险就逃跑还是知道的。眼看二狗子就要追上来，八哥就去寻求七柱军的帮助。八哥和二狗子玩起了老鹰捉小鸡，绕着七柱军就是一顿乱窜，给坐在轮椅上的七柱军整的也是热血沸腾。八哥上蹿下跳，把宴会搞得乱七八糟。这时二狗子忽然一个扫把突刺，八哥被搞得菊花一紧，抬起了手。耿直的外国人赶忙起身回礼，不料八哥坐到了桌子上，还没等他松口气，二狗子就拿着扫把对他当下一棒，把所有人都看得哑巴呆住。一众记者纷纷记录这个美好时刻，在愉快的音乐声中结束了这场闹剧。宴会结束后，达哥几人拿到清单，为了查清小鬼子手里的国宝到底是走空运还是走海运。于是大美小美带着达哥假扮成伤员和护士上了船。达哥几人上船后轻松找到了装有国宝的箱子，然而这一切都在七柱军的计划之中。达哥打开箱子发现竟然是空的，达哥这才意识到自己被骗了，原来真正的国宝已经被鬼子交给了八哥，让八哥带着国宝飞回家。而这一幕恰巧被船上的大美看见，于是他马上把这个消息传递了出去。八哥听到能坐飞机回家，心情大好，哼着小曲就来到了机场。八哥刚要上飞机，却遭空军部队阻拦。这可把八哥给整懵了。就在这时，接到消息的骑兵连突然杀出，双方一上来就开始猛烈的交火。八路军战士扛着机枪对着鬼子就是一顿猛射，鬼子被打得措手不及。鬼子刚想要反击，骑兵连立马拿出小炸弹对着鬼子就是一顿哐哐乱炸。飞行员看到骑兵连就要上来，立马就要起飞。八哥慌了，说啥都要上飞机，不料因身高不够被拒载。八哥一点也不怂，迈着小短腿就要和飞机来个赛跑。奈何空军鬼子不讲武德，朝八哥开了一枪，可算把他给甩了。八哥睁开眼，把自己给吓了一跳，赶紧摸摸口袋看看自己的私房钱，却发现2个干镚变成了这样，瞬间惊呆了。完犊子，这俩干镚是花不出去了。眼看队长就要冲过来，八哥熟练的举起双手准备投降，没成想队长与他擦肩而过，这可差点把他吓尿。其实队长的目标是飞机上的国宝，眼看飞机就要起飞，鬼子机枪手挺身而出，对着飞机就是一顿扫射，顺便带走了飞行员。飞机马上就要起飞，队长找准机会，一个跳跃跳进了机舱，和鬼子缠斗在了一起。
两人必须拼个你死我活。眼看大队长处于劣势，情急之下，大队长使用了失传已久的绝学千斤顶，鬼子当场就被送上西天。队长刚拿到箱子，就被小鬼子的飞行员打晕，飞机也因为无人驾驶，短暂的失去了控制。八哥的真诚打动了飞机，说什么都要带着八哥一起回家。八哥吓得一口气跑到后面的帐篷里，以为这样就能躲过了危险，殊不知飞机下定了决心，必须要带着八哥一起走。结果八哥就被放起了风筝。对于这个操作，我只能说老铁666，这种感觉让八哥兴奋地感叹了一句：耶你，我的厉害耶！八哥玩得正开心，却没料到米国两架飞机赶到，双方二话不说就展开了激烈的交火，子弹不要钱似的就朝八哥冲去。奈何八哥有神功护体，子弹从八哥身边擦肩而过，就连见多识广的米国佬都被八哥这操作看呆了，以为是日本研究的新型武器。米国佬看到八哥以为是黑人，连忙挥手打招呼。八哥是个懂礼貌的鬼子，也是挥手回礼。正所谓高处不胜寒，八哥正被冻得瑟瑟发抖，怎料咔嚓一声，绳子断裂，八哥化身自由小鸟飞向远方。飞机上的小鬼子就更倒霉了，正要对大队长下黑手的小鬼子，当场就被米国飞机射杀，领了盒饭。很快小鬼子的飞机就被打得直冒黑烟，小鬼子感觉飞机要坠落，就要带着宝物跳伞。没想到大队长及时醒来，与小鬼子扭打在一起。大队长一把夺过箱子，一个抱肩摔，把鬼子摔在飞机投放炸弹的位置上。大队长转头看向一旁的投弹拉杆，鬼子一脸震惊地看着大队长，奇怪了，谁让你们日本里都会种果子？随后大队长拉下拉杆，小鬼子满脸懵逼，带着疑问去海里喂鱼了。大队长抱着盒子纵身一跃，跳入大海，正好落到了米国大兵小帅的皮艇旁。得知大队长是中国人，小帅赶紧把大队长拉上皮艇。随后两人看到了一艘米国轮船，两人高兴地上了船，却没发现这是披着米国旗的阿多班号。刚上船的两人就被鬼子包围了起来，这才发现达哥和小美也被抓了起来。原来轮船出发后，达哥就看到了鬼子，卸去了伪装。为了掩护小美顺利逃脱，达哥决定要牺牲自己和鬼子同归于尽。他找到了一颗炸弹，自制了一根引线。达哥向小美交代完遗言，直接点火，谁知刚点燃就被人一脚踩灭，还被人拿枪指着头。抬头一看，竟是和自己同行的大美。达哥也是被这一幕整得一脸懵逼，达哥怎么也想不明白这到底是为什么。这时齐竹军大笑着被人推了出来，原来大美是鬼子的间谍，达哥和小美也双双落网。齐竹军眼看几人都被抓到，不装了，摊牌了。齐竹军拿着西瓜刀就向自己下面砍去，腿上的石膏瞬间被劈开。齐竹军伸了伸小短腿，忽然发现这世界真美妙，他还饶有兴致地为达哥几人讲述他的计划。鬼子本来还在为穿越米国的封锁线发愁，却没想到贴心的小帅送来了一个米国的密码本。齐竹军刚要查看，上方就下起了针对他一人的雨。众人往上一看，原来是八哥在天上飞累了，降落在船上休息一下，看得众人又是一顿仰巴呆着。随着八哥的一声哈欠，八哥和他的滑翔机从天而降，不偏不倚正中齐竹军的小短腿。刚刚还在嘚瑟的齐竹军顿时发出杀猪般的惨叫，劈开的石膏还要被重新装回去，惹得达哥几人哈哈大笑。齐竹军恼羞成怒，命令二狗子对他们几人严刑拷打。审讯室内，二狗子手拿电夹子，猥琐的给达哥几人表演被电后的样子。此刻知道终于能回家的八哥一脸兴奋，干劲十足，就要把轮船打扫干净，拿着拖把进入审讯室，对着墙壁就是一顿猛拖。看到二狗子还跟那使劲嘚瑟，八哥看不下去了，直接把电闸推了上去。二狗子瞬间开始原地尬舞，和二狗子刚才的教学表演一模一样。二狗子手中的密码本也掉到了火炉上，此时电流忽然减小，二狗子想要去捡密码本，电流却忽然加大。二狗子这次跳得更嗨了，直接来了一段老年 disco， 给达哥几人整得哈哈大笑。八哥看到有火炉，也是赶忙过去烤火，感觉暖和多了。笑声引来了齐竹军。齐竹军看到密码本被烧为灰烬，却非常的淡定。他们有一项不知道存不存在的技术，只要有完整的灰烬，就可以在1个小时之内恢复原本的字迹。独木军将灰烬缠解去恢复字迹，他小心翼翼地走在甲板上，生怕弄丢了。八哥毕竟是受过八路军教育的鬼子，关键时刻挺身而出，蓄意下力。等独木军走到身前，八哥一个蓄力盆精准带走灰烬，直接把独木军看傻了。气得独木军就给了八哥一个大逼兜。得知消息的齐竹军鼻子都快气歪了，他打算把达哥几人送去实验室进行毒气实验。齐竹军没有吸取教训，在实验室还要为达哥几人指点迷津。原来这艘船不仅偷运国宝，还运送了大批的毒气弹。
小鬼子们不服输，还想利用热气球把毒气弹投到米国上空进行引爆，从而发动战争。说完，还为几人隆重介绍了猥琐男毒气军。毒气军用毒气实验杀了数以万计的中国人。大美在一旁听不下去了，拿起手枪对着毒气军就是一枪，一枪爆头，看得我直呼过瘾。这套操作把众人看懵了，满脸疑惑的吉竹君问大美是什么人？中国人。好家伙，原来是碟中谍！大哥几人把吉竹君锁在了审讯室，他们新抢占电台发送信息请求支援，又在鬼子的武器库里找到了一颗炸弹。众人商量一番，决定用炸弹把船炸掉。几人各自拿起武器，大哥也拿起了自己最顺手的大砍刀，宣布郭达斯坦森正式上线。就在这时，大哥看到本该待在船下的妞妞，这可把大哥吓坏了，连忙问他在这里干嘛。妞妞却说原来因为船上太危险，大哥就把妞妞交给了大美的手下，而妞妞在玩耍时不小心把球丢了出去，好巧不巧的滚到了齐竹君的脚下。就这样，妞妞也被带上了船。身为抗日奇侠的妞妞看到甲板上小鬼子们正在耍刀，妞妞担心他们耍累了，就好心的回去拿起电夹子放在甲板上，拿起拖把对着电夹双脚这么一蹬，一众小鬼子当场就变成一段大型蹦迪现场，看得大哥几人哈哈大笑。小鬼子要抓妞妞，妞妞反手扔出一个小球，就帮小鬼子拔掉了2颗大狗牙。看得独木军瞠目结舌，倒吸一口冷气。大队长在关键时刻出来补枪，一手压枪，技惊四座，当场拿到3杀。枪声让二狗子意识到不对劲，赶忙跑进实验室。二狗子一进房间就看见蚂蚱在打轮椅太君，他赶忙抄起小铲子朝轮椅太君砸去，一下子正中目标，打得轮椅太君眼冒金星。二狗子意识到不妙，想要将功赎罪，就帮轮椅太君解绳子。他两眼一转，看见火炉中通红的烙铁，决定用烙铁烧掉绳子。他拿起烙铁就向轮椅太君冲去，结果踩到一个空瓶子，烙铁径直落向轮椅太君的当下，火烧得很旺，隔着屏幕都能感到疼。这下给二狗子吓得口吐芬芳，吐了半天但作用不大。眼看齐竹君就要变成大太监，二狗子赶忙找到了一桶水，噗呲这么一下扑灭了正在燃烧的火焰。齐竹君痛得瞬间清醒，经历了冰火2重天的齐竹君也是兴奋地对二狗子进行问候。房间外面双方打得异常激烈，而八哥却悠哉悠哉的拖地，正拖着却被鬼子的尸体挡住了去路，强行进入战场。八哥先是被大队长一顿扫射，吓得惊慌失措，幸亏他有神功附体，子弹都与他擦肩而过。紧接着他又和小美打了一波配合，挡在了小美的前面，为小美提供有利的射击环境。小美借助八哥的罗圈腿进行射击，成功的收获了3杀。不得不说，小美的枪法已经是出神入化。大美也不甘示弱，利用几何之势冲着对面墙壁连开3枪，躲在墙里的3个鬼子应声倒地。看到这一幕，我直呼好家伙，还真是学好数理化，什么都不怕。眼看鬼子越来越多，众人连忙后撤，独木军带着鬼子穷追不舍。谁知冲到一半突然急刹车，抬头一看，脑袋上方有颗炸弹，顿时吓得往回跑。但是郭达斯坦森其实浪得虚名，手里的菜刀手起刀落，砍断了绳子，船底瞬间发生爆炸情节，八哥也掉到了水里。这时他突然看到水下出来一颗鱼雷，原来米军潜艇接到情报，鬼子的阿多丸号冒充米国的轮船，想要突破米国的封锁线，并且还请求潜艇立即攻击。于是米国的潜艇向阿多丸号发射了一颗鱼雷，谁成想鱼雷被打偏了，正好冲到了八哥的身前。八哥被吓得连忙向后游去，不料却骑到了鱼雷上，向着他老家方向冲去。轮船很快就要沉了，甲板上达哥带着孙女就要拿着救生圈逃离，却被二狗子看到。二狗子一把夺过救生圈就要跳海，却不知道救生圈的气门芯早已被可爱的妞妞拔掉了。当二狗子发现，却为时已晚。妞妞吹出一口仙气，送走了二狗子，轮船马上就要完全沉入海底，众人感到绝望。无奈之下，众人制作了记录着国宝丢失的漂流瓶，小美向大海中奋力的抛去。聪明的妞妞忽然提出能飞就好了，众人顿时醍醐灌顶，他们想到可以利用热气球进行逃生。众人连忙找到鬼子存放的热气球，启动热气球进行逃生。此时的甲板上乱成一团，铁柱军拼命的想要拿救生圈，奈何自己身体受限，被慌不择路的鬼子撞得失去了方向。轮椅也有了自己的想法，觉得天太热了，直勾勾的就要向海里冲去洗了个凉水澡。独木军见状就要上前拉住轮椅，阻止他去冲凉，却反被一只有爱国情怀的小鸟打断了施法。一坨白色粘稠的液体直直的落在他的独眼上，使得独木军一把抓了个空。就在轮椅军迫不及待的想要去冲凉时，独木军在最后一刻抓住了轮椅。一众鬼子为了阻止轮
轮椅去冲凉，可谓是费了九牛二虎之力，还没来得及松一口气，一个大钩子从远处荡来，独木君还没反应过来，就已经被勾着裤衩原地起飞，吓得其余鬼子也是连忙躲避。解说君此时正看着大海，思考下辈子投什么胎，转头看见大哥竟然坐着热气球飘了过去，好像悟出了什么。说完，轮椅就迫不及待地下去冲凉。独木君此时此刻也在快乐地荡着秋千，阿多丸号上的鬼子都在等待着灭亡。另一边，八哥也坐着鱼雷登上了岸，他以为自己已经逃离了中国，回到了故乡，奈何他都不清楚中国到底有多大。询问大叔后才得知，你走错道了，这儿叫钓鱼岛，是中国。八哥被整懵逼了，自己跑了这么久还在中国。大叔拿起手中的海王三叉戟，冲着八哥大喊：举起手来！精彩分享到此结束，剧情不迷路，点点小关注，我是华子，我们下集再见。